不伦不类的。这个湿湿的，刚刚来，就泥泞了嘛。半途凉亭。那我们盼望不只是说沾一点水，我们盼望水能够越加越多。那挖湿挖的话，在那个就好像一个洼地哈、哦，那有一点水，好像就也不错了，比泥泞好像多了一点水，但是这样还是不够的。所以我刚刚听到什么也能够有这样的领会。非常的正确，就是说我们需要不断的把我们自己向主敞开，这头源头这边哈，没有问题，从羔羊和神的宝座流出来的活水，活水江河，啊，对不对？它是从那个从什么方面？盘旋而下的生命，对不对？那另外一头呢，也要开来呀、啊，否则它这个水压太大了。这个就最后这个地，所以向着人也要学习敞开呀、啊。哎，我们向着人没有这一头没有敞开的话，那不得了。我们如果真是在其中，享受神，那不可能嘛。我们这一头也是向着人就敞开。阿妹，早上我们弟兄们就说是，鼓励我们说是去福音担当的撒种，向人就撒种传福音。像人就讲说真理的奥秘，阿妹，是不是？这就是学习啊，操练来向人敞开啊。就是我们碰到那个碰到高阶一点的，或者是教授、学者、专家的时候啊，我们就觉得说，哎，不敢传。可是哈、啊，这个需要操练累。对，阿妹，所以说我需要敞开。我说陈东。要敞开啊！不要怕、啊、碰到身为这个教授啊，这个不要敞开、啊、要说。可是你如果没有操练灵，你去传传看，还是不容易。所以李弟兄就是说，还要操练灵，哎，们操练我们的灵啊，能够向着人啊，都能够是敞开的。是。所以我觉得这一篇的操练的点就是说，看见一幅图画，然后呢，要看见我们就是这个图画里面啊，怎么样？那个里面的构成的人，阿门。好，那成为就是第一大点。然后呢，跟着留字是第一大点。对。然后呢，成为这第二标题。成为第二大点。我不知道你们知不知道我在讲什么。享受。阿门。出于就是第一大点。对。然后并为着。为着。为着就是第二大点。为着。就是说，我们自己不仅。嗯、是看见了这条水流是出于神自己，而且我们就在其中，对，阿妹，活水的管道，阿妹，并且来为着神，阿妹，那个殿的建造，是终极总结，阿妹，新耶路撒冷，对。